头发暴露出那一段也挺深刻的。对于咱们那个葛优老师的这个发型，还是觉得非常有卖点的，觉得很好看。颜值高的人什么头型都好看。哎呦，姐姐化妆好看还是不化妆好看？小凯。姐姐啊，姐姐不化妆是天生丽质，化了妆那就是神仙下凡了呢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！又可以吃到谢总的，太好吃了，谢总什么都会做，怎么可能有人不吃东西啊？有人不吃东西啊？有人不吃东西，看到这个也会吃啊。你喜欢中国吗？必须的。是吧？必须的。我爱中国。爱中国，我更爱你，我更爱你。哎，谢，爱中国要大于我。你有什么超能力吗？瞬间移动吧。假如周杰伦和海贼王同时发生危险，你先救谁？发生危险？什么危险啊？两个人都掉水里了。是哪片水呢？比如说大西洋这种。那我就改一下我的，就是退，就是那个什么。希望的超能力就是希望把他们两个捞出来，因为我觉得18岁是一个男生最好的年纪，最好的年纪。怎么就是？哎呀，我们只能含泪同意。没有啊，像何老师就一直在18岁。哎呦，不要摇他。苏有朋对自己哪个部位最满意？3、2、1。我觉得你就是一个完美的人，真的 perfect。主持真的好辛苦啊，主持好累，但我觉得洗碗的更累。还好。我觉得，指甲贵一点。对于短发壮脸王俊凯，你的第一感受是？长得好看的人都是相似的，然后我还发给他，他就说：“哎呀，姐姐，以后我给你演替身。”因为失误导致全队输了，那还怎么办？那就再来一局嘛。这锅红烧肉好漂亮，谁烧的呀？每个红烧肉都太漂亮了，真的，菜如其人。